枪兔的下限到底有多冤？鬼灭之刃前期最终选拔的设定真的合理吗？这背后牵扯出多少复杂的问题？最终选拔进入鬼杀队之前的最后一道考验，作为鬼灭之刃最早期的设定之一，其中有很多不太合理的地方。第一，判断队员是否通过选拔的标准，正片中明确表明了选拔的通过标准，就只要简简单单的一条存活7天。这个条件乍一看很合理，但细品一下就能看出很多问题。要知道，举办选拔的原因是为了筛选综合能力过关的队员，包括战斗实力、计谋、合作能力等。但如此笼统的过关条件，真的能达到筛选的目的吗？就拿枪兔和义勇那一届举例，枪兔一个人几乎杀掉了山上的所有鬼，但却因为体力耗尽死在了守鬼手中。那一届除了他之外的所有队员都通过了选拔，那你能说这一届除枪兔之外的队员综合素质都符合要求了吗？很明显不能，只能看出他们运气好。不出所料，这一届除了义勇之外的所有人后来都没什么成绩，堪称最弱的一批。那么这一届所谓通过率最高的选拔就是失败的，而靠运气混过选拔的绝对不止这一届的几个人，甚至可能会有那种靠卖队友活下来的。那让这种人去跟鬼战斗真的合适吗？如果将通过选拔的标准优化或者细化一点，是不是就能改善这种情况呢？第二，选拔未通过的代价。刚才提到选拔通过的标准是存活7天，这也就意味着那些没有通过选拔的人，代价就是死亡。作为一个入队选拔，这样的代价是不是有点太大了？人家上弦鬼换为血战失败了，还有存活可能呢。大哥能够为了保护列车上200人的生命而牺牲，那这些有着杀鬼至上的孩子们，就算实力不过关，也值得被保护一下吧。他们的命也是命的，而且保护他们的成本并不高，安排2到3只送鸭进行巡逻，不仅能及时发现陷入危险的学员，还能够观察队员的具体表现。如果出现卖队友的人渣，直接淘汰，考察选拔效果也更好。再安排玲珑师傅这样的退休助进行监督，不用太多，一个就行，对陷入危险的人进行救援。虽然不能救下每一个人，但起码能够大大降低死亡率。而且我不认为这样的措施会降低选拔的效率和质量。如果担心因为风险过低导致太多水平参差不齐的学员报名，那可以进行一个简单的体能测试之类的，考察体能和剑法基础，同时限制参加最终考核人数，这样也比之前那种不通过就死的方式要好。第三，选拔中的难度设置最大的 bug 就是守鬼的存在。动漫中有提到，正常来说，最终选拔当中的鬼大多是只吃过2、3人的弱鬼，而吃过50多人的守鬼明显超纲了。就算他是鬼杀队专门设置的 boss， 也应该及时干预一下吧。毕竟鬼的实力随着吃的人越多就越强。如果炭治郎没有杀掉守鬼，那随着守鬼吃的人越来越多，那选拔的难度岂不是越来越高？根据剧中的表现，主公在枪兔被杀后也没有安排人来清理这只守鬼。那如果他一直不被杀怎么办？越吃人越强，越强越难杀，总不能到最后让刚出新手村的孩子们去打下弦级别的鬼吧？我认为出现这种情况的原因还是在于没有安排专门的人对选拔进行监督。在炭治郎他们通过考核时，主公就只听说了5个孩子过关，具体情况恐怕他也不清楚，这就是问题所在。如果有人专门监督考核，那不仅能让考核效果更好，还能及时发现有守鬼这种超纲鬼的出现，及时处理，也能减少枪兔这样的天才被埋没的情况。不过毕竟是前期的设定，有不合理的情况也算正常，毕竟其他动漫吞设定、改设定、临时创造设定的情况一抓一大把。你们还知道鬼灭中有哪些不太合理的设定吗？